Koko Winwoo masak rendang dan Jati juara lomba memasak di TV Show Taiwan. 哦，这个味道太厉害了，这个也要翻，对不对？要翻，不需要了，不翻。哦妈呀，怎样？好好吃哦！太嫩了吧！那个收汁收的好好哦，完全每一个纤维都有入味，而且咸度也不会太咸。对，完全没有同床异梦的感觉。大家觉得好吃吗？好吃。是我们的吴彦宏。WTO 姐妹会，我是莎莎，我是彦君。今天呢是一个非常可口的意见。嘴巴上的口福还有红姜姜。帅哥主厨大 PK， 来，厉害了！我跟你讲，我们先从比较肤浅的层面来看好了，好不好？看背影，对，看背影。我想先让鸡排妹，你觉得这几个背影哪一个你觉得他煮的菜会好吃？是你的 style。会好吃哦。对，好吃，但眼睛也好吃。对，我会选蓝色牛仔裤那一位，这位吗？身材好好哎，后颈好好看哦，感觉后颈好。是猪颈。你是说他这个推的很漂亮，推的很干净、很整齐，感觉就是对自己要求很高，而且后面料理的时候，对不对？感觉那个很饱满。没错。 OK。那接下来 Jenny 呢？你会想出来，他想要碰一下，你还吞口水。我跟你讲，就是从我的经验来说，应该也是蓝色的牛仔裤的这一位。你要不要摸摸看？为什么？有2个地方，第一个就是它的那个深蹲的那个部位，强而有力。是这是第一个。那第2个就是它的后面那个背。这个背。对，你煮东西就是炒东西起来就会很壮，有没有？真的可是我们等一下，如果他做饭的话，请他上半身裸露。上半身、下半身裸露，你们选一个。喂，下半身有锅子挡住了。上半身好了啦。接下来他们要出来呛虾了，呛虾一下。他们有没有真正这么厉害？首先欢迎第1位。第2位，请转身。飞踢。来是我们现在目前票选最高的。我们最后再来，要不要最后再出来？要不要？好，来，压轴。这位小肌肉男。你们知道吗？我是料理学校毕业的。这个是料理学校的 license， 之前是在法国还有意大利学法国这位好。来，请转身。哇！你们都知。接下来是最后一位，最帅的。1、2、3。杀手。来，你平常有在煮菜吗？有在煮菜。那你煮好都会放在身上给。干什么？冷静一点。我来这边录这么久，我第一次看到简妮这样拍手。我第一次看到他这样拍手。OK， 好，谢谢。好帅哦！因为我觉得现在男生呢，不只要温柔体贴，还会做一点料理，我觉得是最棒。所以大家今天呢，要带来自己觉得最有特色，然后是最拿手的菜色给大家。而且自己国家最厉害的料理，然后呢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评分，最高分的人就可以获得我们今天的 WTO 的料理王。然后，如果大家表现得好的话呢，可以到你们家做一道菜给你们吃。
是。你活过来了。对，今天明明是最后一集，我现在好有精神。对。好，所以待会旁边有评分表，要给我们分数哦，哈。是巴东牛肉。这一道哈是来自于印尼的一个岛，叫苏曼达拉岛。苏曼达拉的北边那边有一个地方叫做巴当，巴当的话我们翻译中文就是巴东。巴东。对，然后这个料理就是之前在2011跟2016的时候成为 CNN 的一个年度冠军，美食冠军。你平常有在料理对不对？在家里可是不是这样子，因为这个比较高难度，准备的时间很长。其实准备牛肉比较嫩的会比较好，然后就切的不要太小块，因为大块的话比较柔感，比较对口感比较好。好的。对，然后可以准备这个马铃薯，因为有一些人可能不太喜欢，可能西方国家不太喜欢吃饭，他们可以配马铃薯，那马铃薯可以等等也是一起下去。可是如果是亚洲人，有时候他们喜欢吃配白饭，那白饭的话可以，我们就是牛肉，然后再加牛筋。牛筋可能我们把它熬得比较嫩一点。对，所以前面这边都是香料，对不对？没错。那所以我们吃的是主要是香料那个味道，这个是叫做香茅，没错。是嘞。来，我来考考大家，这个是月桂叶，对。然后这个是榕树的叶子，不是，这是橘子叶，橘子对。橘子叶，橘子叶，这个大家应该都会吧？黄连，姜黄吧？是的，没错。那这个是有姜，老姜，对，还有跟一个叫做高粱姜。那我们现在马上开始来动手做了。好，主要是先就是把马铃薯稍微煎一下。哦，煎马铃薯。对 ，OK。哇，有一个。高兴啊！对，你们总在很奇怪的地方高兴。再翻。哇，整个马铃薯都上色了。这个锅子要换嘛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我就直接用这个油。哦，好，谢谢。接下来就是我们就用这个蒜直接爆香了哈。Yes。然后其实这些的话，我已经把它搅拌，把它用果汁机打碎了，所以就是这个只要是蒜香的时候就可以直接下这个了，所以比较香就可以下去。好香。这是刚刚的马铃薯的那个油。对。那个盘子是爱心形状的。大家都坠入爱河喽。然后牛肉就可以下去了哈。好香。主要是香料的味道会出来，然后就是稍微给它收进去一点点那个香料，真的会加水。这个味道太厉害了。这个也要翻，对不对？要翻。不需要。不翻。然后这可以加一点水，我们要演到1点。然后其实这个准备时间会比较长，因为是它要慢慢让那个汁全部收进去，就是那个牛肉的味道，就是跟牛油啊，跟这个椰奶这个味道，其实在印尼常常会各种料理都有。借我吃吃看，这椰奶有甜吗？有点咸，成小火，有点咸，咸的吗？甜的。那泰式椰奶是不一样。应该味道比较不一样，品种不一样。对，现在是小火了。对，小火收汁啊。好香啊！然后这个慢慢收，大概要收半个小时吧。其实对，我们今天主要教大家步骤，可是我们刚刚已经做好一个完整的了。没错。其实这个的话，一般是把那个汁收的话，需要2个小时差不多。因为这个是从水跟椰奶全部慢慢让它吸收，火不能大，因为太大的话，第一那个牛肉也很快就是老掉、焦掉。那我们这个过2个小时之后就变成这个啦。对，这个最后这个马铃薯就下去，倒进去，马铃薯下去，然后这个香茅也可以放下去，直接放下去。对，因为这个它提味而已嘛。这下去这样子差不多，就慢慢让它一直收汁，它慢慢会变成很浓。好想去你们家吃饭。那我们先前呢，因为有稍微制作过了，把它让它收干一点了，所以这个就是收干之后的。这已经到第3道了，但是闻起来这道是目前最香的。对，好的，那我们这一道巴东牛肉完成。哦妈呀！怎样？好好吃哦！太嫩了吧！那个收汁收的好哦，完全每一个纤维都有入味，而且咸度也不会太咸，完全没有同床异梦的感觉。大家觉得好吃吗？好吃。好的，谢谢。
亲子冻的分数是14分。泡菜高丽菜牛肉卷，请举分。对，22分，哇！现在哈利领先了。哇！有点拉锯战。对，好，接下来巴东牛肉，请举牌。耶！ 15、19、23。哇！先生。紧张！现在新加坡拉沙海鲜意大利面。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7分。哇，基本面也是1分哎。哇，因为根本不是他做的啊。那如果是我们2个的话呢？你要给我们，我一定会给5分。谢谢。好，接下来美国的香煎鸡胸排，12、19。好的。现在目前最高分是巴东牛肉。是的，最低分还是亲子冻。接下来我们切达 cheese 泡菜炒饭，很厉害，这很厉害。请给分。5、10、18、19、21，21分。11分。好的，今天的获胜就是我的。料理王第1届的冠军是我们的吴彦宏。对，其实我觉得其他的朋友都很厉害，然后这个的话，我觉得真的这一次特别太给面子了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希望下次有机会真的是可以为大家做更多的报。经常鸡排面他要煮的话，我们这一集就去外景，去人家拍好了。